头条开讲频道开会员喽，邀请您加入会员，加会员支持头条开讲，一起成为最有影响力的华文新势力。俄罗斯的总统普丁跟大陆领导人习近平两个人有一个视讯的对话，那么在视讯的对话呢，这个消息慢慢出炉了。那普丁我们知道呢，他因为我透过俄媒的视频看到呢，普丁大概讲七分钟，那习近平接他后面讲了差不多四分钟的谈话哦。那普丁有邀请习近平在明年访问俄罗斯，还提到的是说等您明年春天来做国事访问。那么习近平呢，其实短短的四分钟，那么他一开头就是普丁先生，我的朋友，好，这样来称呼他。而且呢，他也提到了是面对复杂多变的国际形势，我们愿意加强战略协作，为彼此提供发展的机遇，成为全球性伙伴，造福两国的人民，维护世界的稳定。不过倒是没有立即的去回应是否要出访莫斯科。那当然，另外一方面，对于所谓的俄乌战争的部分，在这短短的四分钟当中，并没有特别谈到，只强调说会继续的推进合作。因为他在里面也谈到，就是中俄的贸易呢，其实已经突破了1700亿美元哈，在今年的前11月份嘛，所以有可能他们原本定的是2000亿的目标，渴望提前达标，所以接下来要持续的推进中俄两国的合作。但赖老师也特别看到了这一段，这两个人他们分别的谈话，那老师怎么解读？这是一个闭门的谈话，所以对于有很多的问题，很敏感很尖锐的问题，基本上来讲是不对外公开的。那他们对外发表的啊，可能会是一些方向性的原则性的一些啊，说我们会有讨论哪一些问题啊，但是具体的东西都不说。这样的情形会使美国跟 G7 欧洲的国家陷入非常大的焦虑。目前我们看到了他们有提到俄乌的问题，那中国大陆习近平有回忆啊，说对于是非的公平啊公道，我们自己有自己的判断。是，那这句话跟前面啊，这个王毅啊，在面对于欧洲人或者美国人要求他对于俄乌的问题表态的时候，那他也有讲出他的态度啊，这样的态度是一致的。所以等于是王毅是在习近平的指导下，继续中国的立场很清楚，就是不会随着你欧美的立场、欧美的脚步来起舞。对，那中国有自己的判断，所以是非曲折不在于俄国入侵乌克兰的问题，而是于俄国跟美国、俄国跟北约的安全上的问题，是在于乌克兰要不要保持一个永久中立的问题。当然这是乌克兰自己要做决定、要做选择，但是乌克兰如今不做选择保持永久的中立，那他倾向于美国跟这个北约对俄罗斯构成安全上的威胁，那爆发了这样的一个冲突，中国不持立场。那中国的态度很简单，还是回到联合国的框架，安理会来解决这个问题，而不是单边制裁。所以你欧洲跟美国对俄罗斯的单边制裁对中国大陆来说没有用，中国也不会理会，中国会继续按照他自己的步调方向走。我觉得这个态度是很明白的。那目前来说的话，普丁跟习近平有个共识，我觉得这个共识就比较明显了。他们一直在强调是新时代的中俄的战略协作伙伴关系。为什么是新时代？那代表现在是新时代，过去是旧时代。那过去旧时代就是美国跟 G7 所主导的非以国际法跟联合国的安理会为主的那个时代，那个叫做旧时代。过去的霸权的时代要结束了，中国跟俄国要携手打造一个新的时代，新的国际秩序。这个新的国际秩序要以国际法为基准，而不以基于美国或者 G7 的政治经济安全规则为基准，是基于国际法的规则为基准。我觉得这个本身的对抗性已经很强了。第二个，绝对反对美国跟 G7 北约等少数国家的霸凌，也就是说这些国家的单边制裁一定要回到联合国的安理会的决议。所以普丁这次有特别提到，他是依托在安理会、上海合作组织，还有就是 G20 等这些组织上。那习近平比较主张的，那就是在联合国的安理会的体系里面。
啊，所以这样的一种态度，中国已经摆得很明白。嗯，也就是说，国际的问题，第一个基国际法，第二个回到安理会来解决，其他的中国都不会买单。所以等于是你美国跟 G7 还有北约，你们所做的任何决议、任何制裁，对中国大陆来讲都没有用。而且中国大陆非但没用，中国大陆还会领导所有的发展中的国家跟你对抗。所以你如果你们单边制裁于哪些发展中的国家，中国就会领导那个区域的发展中的国家跟你对抗。我觉得这是一个新的时代的来临。所以明年2023年，我觉得中国的外交会非常的活跃。那要不要去访问莫斯科？我觉得可能会，因为普丁已经正式邀请了，那他希望开春以后。那目前来讲，大陆没有第一时间回应，但是看起来是会朝这个到莫斯科访问的可能性是高的，因为双方如果没有进行很好的事前的磋商，那普丁不会轻易的开这个口。因为开这个口被拒绝就不好看了嘛，所以一般来讲，开这个口通常就代表中方默许同意，所以一般来说春季的时候就会过去。这个就有点像菲律宾的总统，他原本有提到，就是说因为习近平有邀请说欢迎你来我们这边访问，你看那个菲律宾他的态度就出来了。是，对。好，那亮哥，那刚刚讲到就说，那接下来中俄要怎么样去加强合作呢？当然习近平今天讲得很短了哈，那只有说在很多的方面上面，甚至还提到了文化呀、体育的交流等等，但在经贸的部分会是一个重点吗？刚刚我提到的就是在今年的前11月份已经达到了1724亿美元的中俄贸易额，同比增长了有32%啊，其中从俄罗斯进口的部分增加了47.5%。那未来的展望在2023年，您怎么看中俄的发展，老师？亮哥，这个才刚开始而已啊。你讲的是1到11月1700多亿嘛，那去年是1400多亿嘛，所以今年应该会接近2000了。对。我觉得这个只是刚开始啦，中俄合作的空间实在太大了啦。比如说，欧洲跟韩国、日本、美国的企业不回去嘛，那请问那些企业要由谁来补这个缺口？一定是中国嘛，是吗？所以中国大陆的企业明年在俄罗斯投资一定会暴增，一定会暴增啊，因为有很多缺口就拜托你进来啊。那第二个就是我们讲的西伯利亚地区还有远东地区的合作，是。那这个黑龙江大桥才刚通嘛，那接下来要做的事情可多了，包括农业啊、矿场啊等等啊。那第三个是能源嘛，我觉得当然第四个就是大家比较敏感的啦，就是军事科技的合作嘛，所以我觉得坦白讲才开个门而已啦，那若要知道详细，请注意收看下礼拜一亮哥直播，这样。哎，这样好，真是。好，好哦，这个亮哥顺便来宣传一下，对不对？厉害，厉害，厉害。说真的啦，我看今天这个习近平啊，透过翻译呢，那这普丁在一旁听的呢，是频频在点头了哦，感觉上是真的，好像很有谱。好，严老师，那您有多少的期待？我觉得就是中国大陆一向就是把他们的外交，对不对？嗯，定位成就是说大国绝对是关键啊，但周边国家是他们的一个这个啊重点，所以这些他们都要去顾的啊，这两个都要顾。那个俄罗斯刚好又是周边国家，又是大国，所以这个是大陆绝对会啊把他们放在首要。然后呢，也希望跟俄罗斯维持一个不错的关系之后，然后未来还有在跟俄罗斯可能在联合国或者在其他多边的组织，包括上合组织也好，或者是说在这个 G20 还有一些合作的空间，不是没有的哦，还有金砖五国等等哦，所以我们就可以讲到，就是说大陆跟俄罗斯的关系，跟日本、韩国还是有一些不一样，就是日韩当然贸易就很重要，但是俄罗斯有一个传统，就地缘的政治的关系啊，所以军事也要合作，然后特别是俄罗斯的能源确实是大陆最需要的啊，所以大陆你看，从俄乌战争到现在打了这个快将近一年了，他始终就是不愿意啊对这个俄罗斯讲重话，甚至我们看到其他有一些国家虽然不挺美国，但是也认为俄罗斯不应该啊侵略啊等等，
但大陆从来没有讲过这些。是好，不过呢，这个刚刚已经有人讲说，哎，这个亮哥，你通告费是不是不要收了啊？来偷打广告了哈，顺便置入了哈。不是，这个通告费当做置入性行销的费用，置入性的广告费了，是不是？好，谢谢。哎，线上两万朋友记得要按赞了啊，拜托一下哈，一定要哈。我们赶快继续来。我礼拜一再提你的节目作为回馈，是不是？你是广告两次，就说陈。上星期在头条开讲所讲的，那你那个直播要留一手，你要有独家放在晚上头条开讲，好不好？我顺便预告一下，对不对？2023年第一集头条开讲一定要这样了，对，亮哥点头了，大家有没有看到？下礼拜刚好是一月嘛，对，是不是？海皇 XO 干贝酱，这款干贝酱呢，里面真材实料，比方说它有这个严选的大干贝。那么另外呢，在这个里面你还可以吃得到这一颗一颗的这个鲍鱼，非常非常的新鲜而且肥美，欢迎大家可以利用我的 CTI 798的代码来上网代购。